霹雳州前任移民局局长45岁的祖海林，以及一名移民局助理执法官员49岁的在迪，被控在2年前的11月5号，向一名娱乐中心业主索取10000令吉贿赂，作为不取缔娱乐中心的交易。两人还分别收贿4000令吉和7000令吉，抵触了2009年反贪法令第17A贿赂条文，一旦罪成，将可被判监禁最高20年，外加罚款10000令吉或贿金的5倍，是何者为高？两名被告都不认罪，怡保地庭法官允许两人分别以30000令吉以及2名担保人保外候审，同时需交出个人护照，以及每个月必须前往反贪会报到。与此同时，在吉打居林，一名陆路交通局官员因串谋一名餐饮店员工篡改轿车注册号码，今天被押往亚罗士打地庭面控。34岁的被告涅哈兹海里以及32岁的努鲁哈林分别被控4项控状，被指在去年2月16号到6月30号期间篡改4辆轿车车牌，抵触了2009年反贪法令第18伪造文件条文，并可在第24(1)条文下同读。两人聆听控状后，皆否认有罪，获准以每条控状10000令吉保外候审，案件则定于下个月27号续审。镜头转到南马，柔佛3名警务人员今早在贪污罪名下被反贪会控上新山法庭。3名被告分别是31岁的警长伊萨阿莫、35岁的警员罗马尼诺以及32岁的罗格斯瓦兰。第一被告和第二被告涉嫌在2年前的12月19号，分别向一名外劳收取1000令吉和17000令吉贿赂。至于第三被告，则被控在去年6月12号在镇灵山一家油站向一名非法外劳索讨2000令吉汇金，作为不取缔的代价，抵触了2009年反贪会法令16(A)、16(B) 以及16(A) 贿赂条文。3名被告坚称清白，个别获准以9000令吉和8000令吉保外，案件5月8号再次过堂。